这个牙龈啊，没有那么痛了哈，比较舒服了。张女士长期受到胃食道逆流所苦，起初用药治疗，但症状越来越严重，甚至造成横膈膜裂口，将胃往胸腔推挤，形成横膈膜疝气，胃酸直窜口鼻，牙龈发炎，直接就窜到鼻咽部、口腔都不舒服，烧到脸颊侧边也不舒服，舌头也不舒服，酸气直接就冲上来了。单躺下去，因为我怕那个胃酸会逆流。严重的胃食道逆流让他吃不下也睡不好，三个月瘦了6公斤。评估过后，医师使用腹腔镜替患者修补横膈膜裂孔，采取270度胃底折叠手术。手术后症状明显改善，不会造成明显的吞咽困难。只是做360度的 Nissen， 它最大的坏处就是有10几%的病人会吞咽困难。甚至需要做胃镜的一个扩张术，然后让胃一个1/4的地方不要封紧，其实都不太会有这个问题。小口一点，吃久一磨久一点再来吞。胃食道逆流90%以上能够靠药物控制，如果严重导致横膈膜裂孔疝气，手术是主要治疗方式。术后也要避免甜食、酒精，更要维持正常体重，避免复发。大爱新闻黄心妍、梁家明、郭家旭台北报道。